今天第一位大来宾是谁啊？你们都是谁的粉丝？你昨天在网上回复一下他们嘛，然后就是网上也炸了。平常私底下会联系是吗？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经常会用微信联系啊。这你们肯定播不了。我们可以播，我们在网络平台播。哎呀！这样，之前还一块儿。哇哇！我差点说漏嘴啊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5月20号，请大家多多关注大本营的秘密花园。It's a secret.